刚开始从事这个行业的时候，首先就是我不是南通本地人，所以当时的话不会说本地话，所以当时也是花了几个月的时间去学习了本地的方言。我到现在我说南通本地方言的话，都没有人能够听得出来。用这样的一个很流利的、很轻松的一个语言方式去跟老人去交流的话，会让老人觉得更加轻松。小时候是他在疼爱我们、关心我们，那他年纪大了以后、老了以后，我们应该去更加的去关心他们、爱护他们。